体坛消息带来看的是美国职棒大联盟的最新战况。红袜在周五的时候跟蓝鸟进行了四连战的最后一场比赛，双方是形成你来我往的打击战。红袜先发投手费斯特他种下了败因，主投 4.1 局就失掉了6分。那么这一季他的个人战绩是0胜4败。今天这场四连战的最后一场比赛呢，中场蓝鸟是以8-6险胜了，但是红袜还是保有 2.5 场的领先优势，目前排名是位居美联东区第一。大台北地区利益良善的 U-Bike 竟然变成犯案工具。新北市土城有一名江姓男子，他从6月中就开始从住家骑着 U-Bike 到板桥车站，利用一大早店家都还没有开门的时间，带着破坏器材潜入超商或者是速食店，偷走了收银台现金总计8万多块钱，甚至他还跑到一家鞋店偷走了40几双鞋子。不过贼心该败，铁路警察循着监视器把他给逮捕了。社会消息还来关心这个离奇的死亡案件。在宜兰头城竹安河口的沙滩，有民众发现怎么有一名男子倒卧在计程车旁，赶快报案。可是警消到达的时候，这名男子已经失去了生命迹象。警方初步调查之后表示，这名死者是一名60多岁的计程车问将，推测当时是正中午，他可能是要把车子移出沙滩，很明显看到这个车轮都卡在沙滩中了，但是却因为天气太热，最后他挖沙子挖到热衰竭死亡。转换一下心情，现在暑假到了，不少小朋友都会去参加夏令营。现在的夏令营百百种，各有各的特色。不过有英文教学补习班呢开设了夏令营，里头除了有这个线上课程，还把触角延伸到实体的营队，让孩子们可以体验当小小主播。台湾人口逐渐老龄化，那么近年来政府也大力推动长照 2.0。不过辅具的使用对于照顾年长者来说也扮演相当重要的角色。在台中乌日的大台中国际会展中心，就有一场别具规模的台湾辅具暨长期照护大展。观众朋友，不知道你有没有发现，台北市忠孝东路四段过去各种精品店林立，但现在变成这种特卖会花车一条街了。房仲业者就说，以前景气好的时候最多2到3个月就会有租客了，但是现在可能这就算是这种黄金店面空了半年都还乏人问津。房东也担心会打坏行情，所以宁愿用8折的租金来租给短期的这种特卖会，也不愿意降价求租。不过也因此让忠孝商圈的店面空置率现在攀升到 10.5%， 创下新高。台湾美食展第一天登场了，那么不只是要宣传在地美食文化，各家饭店业者更趁机大打超低价战，让民众乐得抢齁康。好像是有自助餐的部分，最低价格杀到4.5折，抢父亲节商机，也有业者推出了合菜的优惠。不过这场美食展不只是要让大家尝美食，也要让大家把食安资讯还有健康常识通通也带回家。像是卫福部食药署就特别设置了食品资讯安这个百货专柜，好，透过让大家可以在现场玩游戏闯关的活动，一一终结网络谣言，从游戏当中获得正确的观念，一起为食安把关。7月22日周末要到了，我们带来关心全台各地的详细温度预测。星期六全台各地普遍是多云到晴的天气形态，但是还是要小心这个高温都有33到35度，提醒您要注意防晒跟多喝水。感谢您的收看，我是刘芳慈，新闻最后我们带您来欣赏刺激又壮观的丝路拉力赛车，祝您晚安咯，拜拜。